概空窗期多久？我不记得了，不会特别的年轻，不会特别去记吧？以前我二十几岁的时候，空窗期没有超过一个月。没关系，这么没有，没有，我们想知道了。对，所以你是说，没关系，这个等下时间不够长，我们再来。对，打架，男人的战争。男人的战争。这位服装感觉怎么了？怎么变七分裤？比例突然变高，而且你整个那个下档是怎么了？下一看一下。哦，高腰，它比较高腰啦。高腰有点像柯市长那样比较高腰。对。啊，看到没有？完蛋了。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，就是这样。我团队，我团队。停！一分钟已经到了，就停了嘛，对不对？干嘛？你自己玩，我在那边摔了才下去。我铁打你号哎！撑起来！撑起来！这里没有撑下来。撑起来！撑起来！这里要撑起来！撑起来！撑起来！踩我头！踩我头！踩我头！这是巴厘岛，巴厘岛有很多那个庙，前面有那个啊，你知道海神庙？对，就是有这个东西，很简单呐、啊，就是不好意思，大概就是，你看，就是这个意思，是这样吗？我手，好嘞，好嘞，好，送去，送去哪里？你看要推去哪里？挂掉的，不要往下靠，不要往下靠，慢慢走，慢慢走。哎，今天会不会把我淘汰啊？啊，叫了 ，OK， 把他稳住，把他稳住，我们要，好勇敢哦，可以。我不要拉住他，我不要拉住他。不喜欢他抱着别人，因为他背别的女生，直接无尾熊抱，哎，真的不爽。昨晚的梦太傻，我自以为是的牵挂。你要我说多爱他，现在也如果这样。如果他们的决断，今天走的人是你，你会有什么样的感想？对我来说，女生是很注重细节的动物，很感性的人，所以我觉得如果被淘汰的话，可能是因为没有真的深层了解到内心的感受，所以如果被淘汰的话。也可以欣然接受。我喊怎样？我喊怎样？我一起做下去。阿宝！吓死我了！等一下！等一下！我也要选阿宝。上！恋爱上线中 ，online。